理是关乎女人一生健康至为重要的事，而今天节目要带大家认识一家金牌月嫂团队，看他们如何成为准妈妈们心中的月子妈咪第一品牌。你早，你早。手远亲切的寒暄，月嫂展开了一天的到府服务，举凡基础护理乃至简单家庭事务工作，皆能一手包办，让产妇获得最充分的休息与调养。我们主要的就是以九小时及二十四小时的全天候服务。那基本服务项目呢，有主月子餐，那原则上我们就是三餐两点，早中晚餐及我们的点心。那在我们的产妇的部分，我们有乳房护理、子宫按摩跟协助绑束缚带，然后熬煮擦澡水。那宝宝的部分，我们就是有哺喂乳、洗澡、脐带护理、按摩，还有我们简易的居家家事。那像衣服的话，我们就是晒晾折这样的服务，还有购买食材。眼前专注工作的可是拥有多张专业证照及丰富经验的金牌月嫂，是团队里培训出来的全方位月子妈咪。我们月嫂她最基本的必须接过我们的月子专业的培训课程，以及保姆的新生儿的课程。那例如我们还会有一些什么婴儿按摩啊、乳房护理啊、泌乳课程，甚至于就是中医药膳的这些课程相关知识。那一个优质的金牌月嫂养成，它不以年资而去评论，而是以一个专业的月嫂的话，它要不断的去在职在进修。目前国内坐月子市场大致区分为坐月子中心、月子餐宅配以及到府坐月子三大区块，而到府坐月子服务近年来蔚为风潮，成为许多准妈妈们的首选标的。到府坐月子的特色就是说，它的价格较亲民化，它跟月子中心来比的话，是相较于月子中心的三分之一价格。主要是说，我们到府坐月子能客制化处理，就是能满足绝大多数的产妇的需求，跟有别于月子中心是完全不一样的情况。然后呢，因为到府坐月子是在自己的居家环境，也比较自然，就是说他在自己的家里很轻松自在，然后可以增进双方的亲子关系。在月嫂细心照料下，产妇显得精神奕奕，而宝宝则在月嫂的照顾下，更是长得头好壮壮。其实觉得还蛮幸运的，就是我们就是选对了那个月妈咪，就是这一整个月子坐下来，其实觉得还蛮贴心的，而且就是阿姨是就是把我们就是产妇都当作家人般，然后就是在照料，就是我觉得会比月子中心还要再放松一点。目前团队共有多达2000位的月嫂，致力于让旗下月嫂拥有多元充沛的专业技能，满足产妇需求。目前我们月妈咪提供月嫂在职进修的课程，有亲子按摩、好泌乳课程，还有月子餐点、月嫂的专业训练，还有芳疗、舒压等相关课程。那课程的特色里面，我们课程里面规划的着重于在实际操作，不讲空论的理论，并且我们是一人一组专业的教具，实际去操作。而月子餐课程更是超越了我们的业界，里面有五星级的讲师群，然后不单单是只是老师的示范教学，而是让学员一人一炉实际操作的学习做餐，在经由老师讲评指导的每一个学员的学习过程。由资深月嫂领军的团队，不仅合格通过台北市政府卫生局核备，更受各界肯定月生产业翘楚，目前更已进军全球华人坐月子市场，成功打造华人月嫂领导品牌。公司目前海内外的就是每个月的产妇的需求者约200人次，华人的市场呢，目前已经开始规划布局中国。那因为文化上的差异呢，就是说我们现在目前是以高端的市场为主轴，中国接端，台湾输出，以派遣能力过去服务的方式在进行。那么呢，至于二三线市场内需，则由台湾培养这个优秀的种子将官，然后把整个台湾的 know how 复制到中国内地，然后再布点营运。